受到共伴效应发威，目前在阳明山擎天岗风雨非常强劲，很多外国游客不知道台风要来，上山后就吓了好大一跳。向状况，连线记者徐晨轩。 好，主播各位观众，现在记者目前所在的位置就是在阳明山的擎天岗。从画面上您可以看到，其实目前擎天岗的停车场完全都是雾蒙蒙的状态，你根本看不清楚远方的样貌。而现在的风势跟雨势也都非常的强劲。目前呢，气象署是针对阳明山发布了大雨特报，而现在吹的阵风也有来到7级。那么刚才我们到游客中心去直击，发现里面其实还是有非常多的外籍游客，因为他们不知道今天有这个台风外围环流加上东北季风的影响，风雨会这么的大，所以很多人上山之后都被吓了一大跳。我们带您来听听稍早的访问。有一点吓一跳，因为我们也没有 check 天气，我们就上来了。马来西亚没有台风，那这一次有被吓到？有一点。好，那么除此之外，其实我们刚才也有直击到，有一些菲律宾的游客，他们是穿着雨衣从山上走下来，是已经逛完了。不过逛完之后，他们也有说，真的是非常的冷，觉得这个经验很特别。刚才小巴来这里载客的时候，也有很多人是赶快淋着雨，赶快要跑上车，要急着下山了。那么 过去24小时呢，其实擎天岗的累积雨量已经来到139毫米。接下来呢，这几天受到共伴效应的影响，北部以及东部地区的雨势也会越来越加的明显，因此呼吁民众外出时务必要多加的留意。那么以上就是在现场为您掌握到的最新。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哦！在最新一报的就是呢，在今天下午5点所发布的海上台风警报当中，2个新的讯息，一个讯息就是呢，这个凤凰台风整个路线登陆的点，气象署有往南偏。好，第2个讯息就是呢，这个凤凰台风它登陆的时间有比较往前移，所以我们先从最新的就是警报区域图来看看目前海上警报的警戒区域图。那台风现在走到哪里了？事实上，现在凤凰台风距离台湾的位置现在差不多呢将近490公里的地方。那现在呢7级风的暴风半径也来到250公里哦。那现在整个路径上来说，你可以看到它朝着北西，所以明天这段时间其实中心就进入到巴士海峡了。所以现在海上的警戒区域范围包括了东沙岛海面、巴士海峡，还有台湾海峡的南部。那现在海面上的风浪其实已经很明显在增强当中了，因为呢在台湾附近海域其实都有将近3到6米左右的浪高。风的部分呢，其实今天沿海的强阵风，甚至最大阵风都有来到12级左右。那好，路线的部分呢，我刚刚讲了，气象署最新一报的路线图有稍微南偏哦。我们就从潜势预测图当中带大家一块来看看。从这张潜势预测图呢，您可以发现，事实上呢，在整个凤凰台风接下来北转朝台湾的过程当中，本来还比中央气象署的路径还比较呢偏中部一点哦，也就是在它登陆点的部分。那现在呢有点在往南偏，所以呢气象署认为这凤凰台风的登陆点有机会是在嘉义以南的部分来登陆。那按照现在这样的一个行进的时间跟速度不变的话，事实上呢这登陆的时间点就会往前提，因为嘉义以南的部分在地形上就是比较外凸一点点，所以这个登陆的时间本来从礼拜3的晚上，现在看起来礼拜3的下午就有机会来登陆了。那么因此呢，从礼拜3的下午一直到礼拜3晚上，甚至礼拜4的清晨这一段时间，就会是整个凤凰台风在登陆之后影响台湾风雨比较明显的时刻。可是呢，在台风还没来之前，我们知道了这凤凰台风带给台湾最大的雨，其实不在于它的登陆，而是在它的共伴。那么因此，我们接下来也来看看世界各国的路径预测是跟中央气象署一样吗？我们从世界各国的路径预测当中，您就可以发现，其实世界各国的路径预测也都有往南偏，但是目前最难的就是中央气象署的这一条路线。那甚至在美国跟日本的部分，还是比较偏北一点点的。简单来说的话，中央气象署认为登陆点有机会是在嘉义以南，但其他国家的话，目前看云嘉的机会，其实包括了云林、嘉义都比较是有机会。不管无论如何，
在这边我们先讲了，现在呢这登陆点的部分还不能够确定，因为什么时候登陆，到底是在中部以南，还是南部，还是呢在这个中部偏北，现在坦白说都还没一个准。那呢，因为共伴的效应，我们要特别提醒大家注意，尤其今天晚上到明天这一段时间，就是共伴影响最为明显的时刻了。气象署已经发布了豪雨特报，今天来看的话呢，受到外围环流再加上东北季风的影响，您可以看到在迎风面，也就是呢基隆北海岸，还有就是呢双北的山区以及宜兰的部分，现在呢部分地区累积都已经有豪雨等级了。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宜兰的南澳这边累积都有212毫米，瑞芳这边呢也有173毫米，甚至擎天岗都已经有超过150毫米了。所以现在包括了台北市的山区，还有宜兰，现在可是呢豪雨等级的警戒。其他地方来说，黄色的部分都是目前有大雨，但是我们要提醒了，现在的豪雨特报都是滚动式调整的，因为呢接下来从下一张图，我们要告诉大家，真正共伴明显就从今天晚上开始，一直到明天一整个白天的时间，甚至呢整个降雨的强度、降雨的时间都会非常明显的增强。你可以看到，从基隆北海岸到整个东半部地区，都会是这一次共伴降雨当中最明显的地方。其中如果还要再细分的话，那我要特别提出预警，那就是在宜兰还有北花莲的部分，无论如何一定要特别小心警戒，因为不排除甚至会有大豪雨等级这样的一个雨量。那礼拜三台风呢就会登陆，但是反而降雨的部分没有共伴效应来得多，来得剧烈，所以我们特别提醒了，不管风跟雨的部分，其实在今天晚上到明天，特别是在东半部地区都要特别小心，因为是影响最大，甚至北台湾部分地区的风跟雨，其实也会比台风登陆的时候还要来得强。所以呢，登陆点的部分，礼拜三看到时候登陆点在哪里，登陆点的周遭还有以南的部分，会是风雨比较强的时候。所以到底呢，风雨情况如何，在礼拜三这一天的时间就要去观察，到底什么时候登陆。礼拜四台风远离了，整个降雨除了北部地区之外，其他都会明显的趋缓下来，所以也提醒大家赶紧的做好防台准备。以上就是这一节最新的气象资讯。台风凤凰北转 B 台，诡谲11月台若登陆，57年来头一遭，风雨有感续增强，凤凰不断进逼。致灾雨势全台警戒，东北季风共伴雨量紫报。东森新闻团队直击风雨最前线，专业气象团队权威掌握台风动态，锁定51频道凤凰 B 台特别报道。